Hello，大家好。平时您购买大米的时候买对了吗？相信绝大多数人购买大米的时候都是被它的外包装吸引了，时常都会打着大大的字眼，什么有机、无公害、优质等等。今天的视频教会您这一点，保证您买大米不会再骗，而且都香。而且今天的视频将会教会您如何正确的保存大米，不长虫、不发霉，放一年都不会坏。作为大家每天的日常生活都必须食用的大米啊，其实每个地方都有自己代表性的产物。只是不知道您身处何处，也不知道您的老家有什么好吃的大米。评论区坐等您的留言。好吃的大米呢，都有一层上榜的标识，也就是经过国家认证的地理性标志产品。就譬如现在市面上最火的，就莫过于五常大米。不知道这种大米呢，大家陌不陌生？然而呢，超市里面却有非常多的五常大米，其实呢，它不是真正的五常大米。平时大家购买大米最容易忽略的就是这个步骤。散装的大米呢，大家尽量少购买。大家有没有时常的发现，散装的大米为什么没有袋装的好吃？因为呢，往往有时候散装的大米里面加了非常多的陈米。对呀，平时挑选大米的时候一定要购买当季的新品，并且呢还一定要带有合格的标识。话又说回来了，好吃的大米呢基本上都会上榜，那么这种大米呢一定会有一种认证标识，那么它的包装上一定会有国家认证的地理性标志。对呀，平时您购买的不管是方正大米还是五常大米还是盘锦大米等等，这些优质的大米外包装身上都会有一个国家保护性地理标志，这层标志是经过国家认可的，所以以后挑大米记得看标识。紧接着，您买的大米标不标准、正不正宗？根据标准号来购买的大米就是你想要的大米。估计大家去购买大米的时候看到最多的就是 JB1354。首先我们需要了解的是 JB1354 是大米的强制性标准，也就是说大米想要上市销售最低达到的基础标准就是这个标准。好多个地区的标识啊，其实都是 JB1354。 那么购买大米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看它的等级，如果是一级的就是优质大米。那么这时呢，我们看到的这个 JBT19266，那么你购买的五常大米真不真、假不假，就以这个为标准。所以以后购买五常大米的时候，第一要看它的地理性保护标志，第二就是要看它的执行号 JBT19266。 对呀，如果执行标准号不对的，那一定是挂羊头卖狗肉。今天并不是想说大米的好坏，只是想教您真正的鉴别方法。好了，家里面的大米是不是非常容易长幼虫和小虫子啊？准备蒜头一个，只要留住它薄薄的外衣，再将蒜头埋到大米里面，保证它一年都不长虫。这个方法从爷爷奶奶就开始用，也是最好用的。花椒的气味虽然非常浓，但是它可是纯天然的抗氧化物。花椒的特殊刺激性味道具有驱虫的作用，但是呢，如果放入米中放八九颗就够了。这时呢，这个办法就是放入生姜，最好放入的这一面一定是伤口这一面。生姜不仅可以吸附水分，让大米变得更干燥。生姜本身的独特气味可以防止米虫出现，并且呢，生姜也能保存得很久。好了，今天挑大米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对呀，以后挑大米的时候一定要按照正确的标识去挑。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点赞转发给更多人，让更多人吃出健康。谢谢，我们下次见。